就第一天这边是3200多，上次我一个人3个多小时1000多人。来上那个。啊。好了。今天是5点40多就到这个地方了，然后6点半准时开采。咱们只要有疫情，只要说哪有一例了，抢人的速度真的是。我今天现在要去的是咱们9都会的一个7号楼，从中高风险过来的人员都需要居家隔离的，咱们必须去上门给他做核酸。咱们这个采样点位比较多，医护人员就需要的比较多。现在的就是各个方面，包括咱现在社区的能帮助咱们扫码登记了，现在咱们志愿者参与到里面了，真的是一起来。